吧？下来。哇，比人还高哎！荡秋千一样。发现其他条路。应该是在抖音。哇塞！好不要。他是弟弟吧？哦，是陈腾远跟弟弟。今天这个饭店的话那么顶点呢？不然你再看他在干嘛？懒啊，躺在那边睡觉啊。是因为下那个吧？四脚朝天在睡觉。真的假的？他要当泰山。天气好就睡觉，下雨天就开始动。他两个哦呦哎呦，然后下来。他们应该不会都被他咬了吧？有可能有可能。为什么要被它咬烂？那我们进去里面看另外一只飞机，它还有另外一只大只的，这是小猪吧？看到吗？欢迎要这里啊！让它闭嘴了。这里啊，也不太大。它爬很高哎！你看到？它爬一个是又上来了，这个我没有看到哎。树上啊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我是说他把树用下来没看到，他都不会摔下来，因为他好厉害哦，他力气好大，你看他好厉害，他爬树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它是功夫熊猫吗？我看不到。会啦。这掉下来了！有看到吗？有啊，他力气好大哦。有没有那个树在动吗？有啦。有没有看到？下来应该要拔完了。在树上，有没有？好厉害哦！对，把另外一颗。他要爬了。哦，在那边，我看到了，在那边走。他是人家高手。哇，真的爬到这么高。很大只吧？下来。哇，比人还高哎！荡秋千一样。太大像我一样。哎呦，爬上去！他下来，他下来。掉下来，给它掉下来。没有，他现在坐在那边。它不敢下来。现在坐在那边。它不敢下来。他又爬上去。哎有。他没有，他要再玩。他一颗。对呀，他爬完了，他休息。在另外一边呢，他进去休息了，要不然我们进去。